你是不是也曾经有过这种经验，就是滑着 YouTube Shorts， 然后感觉那个演算法，推给你的影片好像越来越奇怪。我懂，就是那种好像都差不多，有点不真实，然后又一直重复出现的感觉。对，就是那种感觉。如果有的话，那你看到的可能就是我们今天要来好好聊聊的主题 AI slop。也就是人工智慧生成的那种，劣质内容。没错，我们收到好几篇文章都在讨论这个现象，而且很巧的是，他们全都指向一份由影片剪辑公司 Copwin 发布的关键研究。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啊，就是要和你一起来梳理这些资料，弄清楚几个核心问题。比方说，这种 AI slop 到底是什么？它有多普遍？谁在靠这个赚钱？还有最重要的，这对你一个每天在网络上看影片的人来说，到底意味着什么？好，那在我们深入之前，也许可以先定义一下关键字。当然呢，第一个就是 AI slop， 这个词指的就是用 AI 大量自动生成，然后品质很低劣，内容很粗糙，纯粹就是为了骗观看还有订阅的内容。我懂了，而且你看完的感觉很特别，它不是那种这影片好烂的愤怒，反而是一种时间被偷走的空虚感。哦，这个描述很精准。对呀，好像你的大脑被按了暂停键，看完会想说，我刚刚到底看了什么？然后下一秒又滑到另一支几乎一模一样的影片。你说的这个就带到另一个相关词了，叫做 brain rot。脑残内容。对，就是指那些强迫性、很无厘头、重复性超高，只靠一些奇观来吸引你一直滑下去的影片。这些内容会慢慢侵蚀你的注意力和理解力。而且这个现象已经普遍到连权威的韦氏词典，就是 Merriam-Webster， 都把 slop 这个词选为2025年的年度词汇了。哇，所以它已经从一个网络迷因变成一个我们没办法忽视的文化现象了。没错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来看这份 Copwin 的报告。Copwin 本身是一家影片剪辑公司，他们会注意到这个问题，我觉得非常合理，因为这直接冲击到他们的专业领域。但最有趣的地方是他们的研究方法。他们用了2种方法，都非常聪明。首先，他们分析了全球大概15000个热门的 YouTube 频道。15000个？对，就是每个国家的前100名，然后从中找出了278个完全只发布 AI slop 的频道。这是从宏观的角度去看。OK， 但更关键的是第2个方法，他们模拟了一个全新的演算法未受污染的 YouTube 账号，想看看平台会对一个新用户推荐什么。所以他们等于是创造了一个数位新生儿。没错。想知道当这个新生儿第一次睁开眼睛看 YouTube Shorts 这个世界的时候，他会看到什么？这个结果，真的很让人不安呢。非常不安。根据这份研究，这个新账号他看到了前500支 Shorts 影片里面，最开始的16支影片还算正常了，就是一些常见的热门内容。但很快就有104支影片，也就是21%，被归类为我们刚刚说的 AI slop。等一下，21%，1/5耶？对，1/5。这代表演算法从一开始就没有给人类创作者一个公平的竞争环境。它不是在测试你的喜好，它是在用最廉价、最刺激的多巴胺诱饵，直接把你定型成他要的观众。而且还没完，如果把范围扩大到更广泛的 brain rot 脑残内容，这个就包含了那些虽然不是 AI 生成，但品质一样低、重复性很高的影片。那就有165支影片，占了总数的33%。1/3，这太夸张了。是啊。也就是说，一个新用户或者你用无痕模式打开 YouTube， 你最初接触到的内容有超过1/3是这种纯粹为了吸眼球的垃圾。对。这已经不是什么边缘的次文化现象，这根本就是新用户的预设体验。没错，在那些真正花时间、花心力创作的内容有机会被你看到之前，演算法就已经用这些东西把你的荧幕塞满了。这就引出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：为什么？听到一个新用户有1/3的机会滑到这种内容，我第一个念头就是，这背后一定有很庞大的诱因。当然，毕竟
如果没人能从中获利，这种现象根本不会存在。所以，这些钱到底是谁在赚？不但有人赚，而且已经形成一个规模非常庞大的全球性产业了。报告中找出了那278个 AI slop 频道，总观看次数超过63亿。63亿？对，订阅数加起来达到2.21亿。这些频道每年创造的广告收入估计高达1.17亿美元。哇塞，1.17亿美元，这数字真的很惊人呢。这几乎等于一间中型公司的年营收了耶。没错。但他的员工可能只有几个人跟一大堆 AI 模型，这彻底颠覆了我们对内容产业的想象。是啊，以前我们想到内容产业，会想到工作室、剧组、创作者，但现在可能只是一个乌克兰的年轻人，在笔电上同时操作几百个频道。你说的完全没错。而且这些频道的内容五花八门，这点非常值得探讨。报告就点名了几个表现最好的频道。例如观看次数最高的是来自印度的 Bandar of Madost， 观看次数达到20.7亿，年收入估计有425万美元。400多万美金，它的内容是什么？一定有什么过人之处吧？它的特色是把一只看起来很逼真的 AI 生成猴子放进各种人类戏剧化的场景里。猴子？对，猴子。比方说，猴子跟一个像是绿巨人浩克的角色一起对抗恶魔，或者搭乘用番茄做的直升机，完全没有剧情或逻辑可言。等等，猴子跟绿巨人浩克对打，这听起来太荒谬了。就是靠着这种荒谬又冲击的视觉效果，让你停下来。我完全可以想象为什么会停下来看，它打破了你所有预期，你就是想知道接下来还能有多扯。这不是在说故事，这是在对你的视觉皮层进行轰炸。正是如此。再来，订阅数最多的频道是美国一个西班牙语频道，叫 Cuentos Fascinantes， 有595万订阅。哇！内容主要是低品质的动漫主题影片，像是七龙珠的角色出现在各种奇怪的场景。紧随其后的是西班牙的 Imperio de Jesus， 有587万订阅，内容是宗教主题的互动问答。宗教主题？这怎么做？比如说，让耶稣或圣母玛利亚出现在2选1的情境中，问你会选择拯救你的家人，还是跟随我？然后配上很激昂的音乐。哇，这个手法就更高端了。它利用了宗教情感，而且2选1的形式非常适合短影音。对，它强迫你做出一个快速的情感判断，看完之后马上又可以滑到下一个，形成一个无限循环。这根本就是为演算法量身打造的嘛。你看出了重点，他们利用的是人类最基本的情感触发点，而且因为制作成本极低，可以大量测试哪种组合最有效。可爱宠物打败凶猛野兽，成功了。南海有个叫 Three Minutes Wisdom 的频道，就靠这个赚了400万美金。真的假的？逼真猴子开番茄直升机也成功了。AI 生成的灾难画面配上平静的音乐，在巴基斯坦也有个频道这么做。这些都不是基于创意，而是基于冷冰冰的数据测试结果。所以这里可以看出一个很清晰的模式，这类内容遍布全球，利用各种最原始的情感，可爱、戏剧、宗教、惊吓，来害进你的大脑，让你停下手指，持续观看。没错，这整个商业模式感觉就有点像是在利用平台的演算法漏洞。这就引出了一个核心问题，为什么这种现象会爆发？是什么创造了这个让 AI Slope 野蛮生长的完美环境？这可以说是一场完美风暴了，就是演算法的奖励机制加上几乎为零的制作成本。我们先看演算法。YouTube 或 TikTok 的演算法奖励的是什么？是留存率和快速传播，而不是你花了多少时间、多少心力去做的原创内容。没错，只要你的影片能让人们停留久一点，或是快速分享，你就会得到奖励。而这些 AI Slope 影片就是针对这2点去设计的。他们用奇怪的视觉效果、快速的剪辑、互动问答来最大化你的停留时间。然后风暴的另一半就是 AI 工具的普及，像是 OpenAI 的 Sora 或 Google 的 Veo， 这些 AI 影片生成工具让制作影片的成本和时间几乎降到了0。你不再需要摄影机、演员、剪辑师，对，你只需要一个好的提示，就是 prompt，
就能在几分钟内生成一段看起来还算可以的影片。文章中提到一位名叫 Alexander 的乌克兰创作者，他的故事简直就是这个现象的缩影。是的，他的经历非常具有代表性。他很快就意识到，在这个游戏里，努力不重要。努力不重要。对，他说这就像一条传送带，在他事业高峰时曾同时经营930个频道，一度月收入达到2万美元。930个频道，太夸张了。他非常直白地说 ，YouTube 基本上就是点击诱饵和性化，不管这在盗贼上多可悲，世界和消费者就是如此。他还说了一句更经典的话，在这里要赚钱，你需要的投入越少越好。这句话听起来非常愤世嫉俗，但他似乎只是诚实地描述了他所看到的系统规则。这就让我很好奇，那 YouTube 自己呢？这个平台的管理者，他们想阻止这一切吗？还是默许，甚至暗中鼓励？这就是最复杂的地方。YouTube 其实处于一种战略矛盾之中。战略矛盾？对，一方面 YouTube 的执行长 Neil Mohan 公开将 AI 的影响比作合成器对音乐的改变，认为它是一项革命性的工具，能让更多人有能力创作。平台本身也大力投资自己的 AI 功能。但这听起来有点像在规避责任，对吧？他们一方面大力推广自己的 AI 工具，等于是给了大家制造 slop 的武器；另一方面又说使用者要自律，这不会让问题更严重吗？这就是矛盾之处。因为另一方面，他们非常担心广告商钱的问题。没错，没有一个大品牌愿意让自己精心制作的广告出现在一只 AI 生成了猴子开番茄直升机的影片旁边，这会让品牌价值严重受损。所以 YouTube 的官方立场就是 AI 是中立工具，所有内容都必须遵守社群准则，平台会专注于推荐高品质内容，无论它是如何制作的。这套说辞听起来很官方，也很空泛。高品质内容的定义是什么？由谁来定义？他们有什么实际的作为吗？他们确实有要求创作者，如果内容是逼真的合成媒体，就必须标示出来。但你想想看，在每天有数百万支影片上传的规模下，要如何有效执法，非常困难。更何况，很多影片风格奇特，或者只是用了 AI 生成的声音，现有的自动分类器很难100%侦测出来。所以 YouTube 就像一个国家，一方面希望人人都有枪，就是 AI 工具来自我防卫或创作；另外一方面又对枪支泛滥，也就是 AI slop 造成了混乱，手手无策。这个比喻很好。那其他平台呢？他们有什么不一样的做法吗？竞争对手已经意识到这个问题的严重性了。例如 TikTok 已经推出一些工具，帮助用户识别和过滤 AI 生成的内容。那目前还没有一个可靠的全平台通用的解决方案。这是一场军备竞赛，生成 AI 的技术总是跑在侦测技术的前面。谈到这里，我觉得我们需要把视角拉得更远一点了。这一切对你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？当你只想在网络上找点好东西看的时候，这似乎不只是 YouTube 的问题了。没错，这些奇怪的猴子影片可能只是一个更大趋势的冰山一角。完全正确。资料显示，截至2025年5月，网络上超过50% 的文章是由 AI 生成的。50%？对，这个数字非常惊人，意味着你现在上网搜寻资料，有一半的几率是在跟一个机器互动。这代表我们熟悉的那个由人类分享知识与经验的网际网络，可能在结构上已经发生了根本性的改变，而且这个现象已经从网络上渗透到我们的现实工作中了。是的，现在甚至出现了一个专有名词，叫做 work slop， 工作废品。对，根据一份调查，过去1年，4%的美国员工都收过这种由 AI 生成、看似专业但其实缺乏实质内容的工作文件，像是报告、简报或电子邮件。这我完全可以想象。其实那种充满了漂亮图表和商业术语，但你读完之后发现它什么也没说的报告，就是那种感觉。以前我们担心的是 AI 会不会抢走我们的工作，现在听起来更像 AI 会不会用一大堆看似有用却空洞的垃圾来淹没我们的工作。这不只是效率问题，更是沟通品质的崩坏。
如果我们把所有这些点连起来看从 YouTube Shorts 上的奇怪影片，到网络上半数的 AI 文章，再到你信箱里的工作废品，核心的风险只有一个，是什么？就是信任的侵蚀。当你越来越难分辨眼前看到的内容是真实的、经过查证的、由人类经验写成的，还是纯粹由机器为了填充空间而生成的东西，整个网络体验的价值就会下降。你会开始怀疑一切。你看到的一篇感人故事，一篇产品评论，甚至是一则新闻，你心里的第一个问题都会是：这是真的吗？还是 AI 写的？这种普遍的怀疑对社会的影响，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要深远得多。而且文中中还提到了一个心理学效应，叫做虚幻真相效应 （Illusory Truth Effect），这让情况变得更糟。这个效应指的是，当你重复看到某个讯息，即使一开始觉得是错的，但因为你看的次数太多，你会越来越倾向于相信它。这在 AI slop 泛滥的环境下尤其令人担忧，非常担忧。因为 AI 可以用极低的成本，大量重复的制造和传播任何讯息。所以如果成千上万个 AI 频道开始推播一个荒谬的、错误的叙事，比方说吃沙子对健康有益，即使这完全是胡说八道，但透过演算法无孔不入的重复轰炸，它可能真的会开始影响一部分人的认知。这太可怕了。没错。好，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深入探讨的内容。一份关键研究发现，推荐给 YouTube 新用户的 Shorts 影片中，有超过20%是 AI 生成的劣质内容。这些看似无害的奇怪影片背后，其实是一个全球性年收入上亿美元的庞大产业。而它的推手正是那个奖励眼球而非品质的演算法，以及让内容制造成本趋近于零的 AI 技术。而这只是更大版图中的一小块，它反映了 AI 正在如何重塑我们整个资讯生态系统，从娱乐到工作。各大平台正走在一条钢索上，对，他们既想推广 AI 为强大的创作工具，又得防止自己的平台变成一个充斥着合成、重复、低劣内容的数位废墟，而我们每个人都身处在这场信任被侵蚀的风暴之中。最后，留给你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。那位同时经营930个频道的创作者 Alexander 说，在这里要赚钱，你需要的投入越少越好。当 AI 让内容创作的成本趋近于零时，人类的努力、创意和真实性还剩下多少价值？更重要的是，在一个充满无限唾手可得的内容世界里，你将如何决定什么才值得你花费宝贵的时间与注意力？